Hello， 台北的黄先你好，我是林燕老师。黄先只是要咨询的问题是有关工作的哈，你觉得目前的工作没办法待一辈子，因此呢想转换跑道，但是呢又没有很具体的目标，希望透过生涯规划的分析来了解一下应该什么样的行业别是比较适合您的哈。那首先呢，老师先希望透过生涯规划的分析来了解你本身所具备的有哪些优势跟特质。那我们再来透过生涯规划曲线，以你现阶段整个曲线的走势呢，我们再来具体的一些提供一些方式跟适合的行业别哈。首先呢，透过你的八字命盘可以留意到几个特色哈。那本身呢，你在判断事情呢，你是属于比较理性的人哈。所谓理性的人呢，就是在判断做什么事情呢，其实是比较没有比较公正比较轻重缓急分得清楚的哈。那也因为如此呢，人家呢在看待你呢是比较认为呢你是比较不会偏颇的有些时候常常会有人来找你评理或者是论他的对或者是错那另外呢，你做起事情呢，你是属于比较中规中矩的，有你的逻辑跟方式。那你会认为呢，做什么事情一定要自己亲力亲为。那也因为如此呢，其实你是相对是比较辛苦的，相对是比较辛苦的。那另外呢，你其实在急的时候，或者是在事情来的时候，其实你的情绪控制是属于比较焦躁比较急躁的。那另外也是比较爱面子其实爱面子呢，有些时候如果懂得去面对的话往往这个爱面子其实是一个力道。但是呢，如果处理不好的话，有些这种爱面子呢，反而是你一个很大的致命伤。OK， 那我们来透过企业我们常见的 SWOT 来看一下你的优势跟劣势。第一个优势亲力亲为能成事其实很多事情在刚开始创业初期，或者是在一个职场或者到一个环境初期亲力亲为是一个很好的特质。因为透过亲力亲为呢，你才可以熟悉环境，了解你所要知道的东西，掌握度越高，定数越高，其实它相对的成功率也会比较来得高。第二个，公私分明，贵人助其实这种你有一个特性就是理性，非常理性那所谓的情理法，法理情你其实在法理情的部分法都是排在前面。那也因为如此呢，其实公私分明呢，在判断事情呢，其实也不会有太多的人情债那无形中呢，其实得到你的帮助的这个社会其实有些时候是在这种资源分配不均甚至呢，在人跟人的部分呢，太多的人情债反而在有些事情的执行反而不能来得那么的 OK。所以呢，这种公私分明呢，有些时候适当的时机点反而是非常好的一个判断的特质第三个，不畏困难或强权这是老师刚提醒的，爱面子有你的执着跟你的想法那往往呢，只要一旦你认同的事情其实再多的困难呢，再大的压力呢，其实你还是会全力以赴，这也是你的特质那不好的地方呢，丰功伟业难留存你是一个在收放，所谓的收放就是可能是家人留下的一些所谓的财产或资源但是一旦呢，如果你不会运用的话其实很可惜，它要么就是浪费，要么就是摆着没有用所以呢，难留存呢，不代表说它会不见，而是呢不会去运用这个其实也蛮可惜的。那至于怎么样去运用呢？我想应该是在对的时机、对的空间、对的人那这样子使用呢，才会恰到好处那不知道体谅别人这个其实跟刚的法理情其实是相呼应的。有些时候呢，过度的公私分明呢是好事，但是呢，在公私分明的前提之下呢，适当的圆融、适当的沟通跟交流，只要立场站得住呢，其实呢，
第二个问题呢，就可以把那个伤害化解到最小。第三个，家庭关系难和谐其实你是属于比较偏向于靠自己的，靠自己的，比较家里的背景呢，往往呢是牵绊着你成长的一个很大的绊脚石，反而呢，你要试着去走出去，好好的一展长才的话，反而呢，它的成就会不一样，成就会不一样。来，我们来看一下你生涯规划曲线图其实现阶段而言呢，在事业其实有另外一波高峰可以好好的把握。所谓的高峰就是相对的机会，相对的找到比较理想的工作它相对的比例跟它的几率也会来得比较高。那但是感情的部分反倒是比较弱一点。这个部分会因为呢，你汲汲营营在事业上，你的重心都转移在事业上在感情的部分呢，反而琢磨，甚至在经营的，甚至花的时间会比较少。那也因为如此呢，其实在感情的经营的部分你可能就是适当的时间呢，抽一些时间去经营跟安排一些旅行那健康的部分呢，其实你的健康呢是起起伏伏，所谓的起起伏伏这其实不会是稳定反而是可能你现在的身体状况是好的，但是在接下来有一波走下坡呢，它反而会跌得比较严重一点。所以呢，在这段时间呢，我们要懂得做事前的预防毕竟生涯规划是属于一个未来学的学问，我们可以透过事先的了解，那接下来呢，做适当的预防跟调整。所谓的适当预防跟调整呢，你现在接下来在饮食习惯，在整个体能的培养上，包含呢在作息的部分，这些都必须要有一定的规范不要暴饮暴食或者是熬夜等等的偶尔的熬夜呢是 OK 的，但是呢长期下来呢，其实对身体也是一种累积的伤害所以呢，现阶段而言呢，你可以一展长才。所谓一展长才呢，你可以在现有的职场现有职场如果它的整个发挥性不大的话哪些职业是比较适合你的呢？像是有关大自然的部分，大自然部分有哪些呢？包含呢土地、养殖、畜牧，甚至精致农业，在这几年其实非常的蓬勃发展。那房地产其实也可以你会用你的逻辑方式去经营其实你善于人跟人的沟通跟甚至中介的部分这些呢其实都是你可以好好的发挥的一个职涯的发展职涯的发展那以上说明呢，希望对黄先生呢在接下来的职涯的选择能够有更进一步的认知。当然呢，如果你在求职的过程呢遇到或者是呢已经有找到你属意的我们可以再透过老师这边的分析呢，提供你一些更具体、更进一步的建议。以上说明希望对黄先生有所帮助，谢谢，再见。